好，我们看到今天中国时报头版头条就特别提到，因为这个中东局势再度出现升温了，官媒网配合一个经济议题，就是 OPEC 忽然出现减产的发展，油价那么低啊，对我们像台湾来讲，这消费者当然很高兴，哇，现在一桶油，95的可能25块，那假如是自助的，可能有一些信用卡23块、22块都有。可是油价低对俄罗斯、对阿拉伯国家非常不利，为什么？因为他们的所有最大的出口、最重要的出口就是油价，所以俄罗斯的空袭跟 OPEC 减产竟然发生在同一刻，那背后到底有什么样的变化？尤其是观众朋友，最近沙特阿拉伯的王子竟然出现叛乱哦，他认为国王该换人了。这一场中东的政治局势的变化，在俄罗斯的胆大出兵出现了重大的改变，所以我们看到今天中国时报就特别注意到俄罗斯火速空袭ISIS 啊，那这很特别，因为台湾的报纸大概只有200年哦，观众朋友，台湾历史只有400年哦，大概只有200年没有头版头条上这个主流媒体，不是谁拖啦，就是谁光了啊，不然就是谁又骂谁啊，很难得见到台湾的头版头条用国际新闻做头条，这要留下来，因为大概未来一年之内头版头条都是国内新闻啊。但我们要看这个新闻很重要，因为昨天俄罗斯的议会正式授权出兵给普丁，这个普丁你就出兵叙利亚，你就慢慢打，看你要怎么打，随便你，因为给了一张空白支票，让你自由发挥。那另外我们就观察，昨天空袭几个地方很特别啊。观众朋友，这几个红圈圈就是空袭的地方。观众朋友 ，ISIS 在这边哦 ，ISIS 在这边哦。理论上，除非是丢核子弹，不然你炸不到它，因为核子弹会有扩散范围嘛。那基本上它丢的不是核子弹，基本上 ISIS 连炮弹声都听不到，那到底炸谁？可是反抗军也不在这边啊，到底目标在谁？哎，昨天俄罗斯特别讲了，希望西方的战机不要升空，不然就。忽然的不小心打到他，我要请教万明哥做一个观察，因为俄罗斯的出兵空袭啊，尤其空袭的这个位置很特别啊，我们怎么做一个观察解读 ？ISIS 离那么远，反抗军也不在这位置，他到底炸谁？炸美国特务吗？您的观察？昨天那个俄罗斯国会啊，通过授权普京动武以后，这个俄罗斯在叙利亚的这个战斗机就开始空袭，马上哎，这个恐怖组织啊，哎，他飞过去才一个多礼拜，然后昨天授权就马上轰炸，速度好快哦，速度快，这个就是俄罗斯这个体制啊，跟美国体制不一样的地方啊，美国可能吵了几个月都吵不出结果来啊，是那。普京觉得做了什么事情呢？跟这个国会讲，也是国会就100%全数通过，全数通过，这真的是很不一样。但是胜负立判了、啊。那轰炸前一个小时啊，据说啦，这个他不是透过这个华盛顿的这个俄罗斯大使馆通知美国，是透过俄罗斯驻伊拉克的大使馆，听说有个武官呐、啊，大摇大摆的用走路的方式走到这个巴格达的这个美国大使馆，然后敲了门，告诉说一个小时以后。我们就要开始去轰炸叙利亚了，我也不告诉你什么地方，你们那边呢有什么人在那个地方了、啊？为了安全起见啊，要跑早点离开，对，就是叫他让一边去啊、哦。哎，这很不符合国际的。这种做法蛮戏剧性的，对，就是说俄罗斯做事情啊，好像有点不太按照一般国际上的这种形式，他有他自己的风格啊，就是说老实说干了，你看着办好了。是、哦，那个如果有任何的这个不幸的话，对不对？对你不要怪我事先没通知你、哦。对，那。事后，这个俄罗斯发布新闻，就是出动了20架次的飞机啊，轰炸几个目标，主要是 IS 这个伊斯兰共和国。但是法国的这个新闻马上出来，你轰炸不是这个IS 跟 IS 共和国，那大概是几个位置啊？第一个就是靠近这个北边拉卡基亚这个地方哈，第二个呢就是靠近呢这个霍姆斯这个地方哈。对。三个地点大概主要是六个据点啊，那这六个据点呢，大部分都是啊，叙利亚政府啊所控制的区域范围之内。对，那炸错地方了吗？那也不是炸叙利亚，它可能是这个地方呢，对不对哈？我跟大家举一个例子，现在叙利亚是少数统治多数啦，对，就是叙利亚的这个阿萨德的这个政权，它主要是阿拉维派的这个回教徒啊，是来掌握了政权。那阿拉维派是很特别的地方，我跟大家看一个地图啊，这个呢。是第一次世界大战以后啊，第一次世界大战以后，法国啊对这个叙利亚、啊、做的一个战后的、哦，你现在整个图就是现在的叙利亚，只是那时候一次大战这样。一次大战以后，他大概啊，法国当初的想法是把这个叙利亚分成几个大的这个小国，小国、嗯，第一个叫阿拉伯国，对这个这个再来就是大马士革啊、再来就是黎巴嫩。
对不对哈？再来呢，就是这个什么阿拉维啊，再来就是这几个国家，但是事实上只有这个黎巴嫩啊自己出来独立成一个国家。对，但有一个阿拉维国，这就是现在叙利亚的这个巴沙尔这个家族啊，对，还有他这个政权主要统治的这个核心地区啦。对，那这个地区如果现在换成叙利亚的地图的话，就是大概在这个地方。对，哦，是这个巴沙尔政权啊，他们的老巢。对，从这个巴沙尔的父亲啊，对不对哈？开始啊，就有计划的在这个沿线啊，建立了非常强的攻势。对，他当时很有远见，就担心了，因为他是少数的什叶派巡这个统治这个大多数的这个逊尼派，是他就很担心有一天呢，有人利用这个教派的这个冲突，对哈，对，挤压到他如果要逃回老巢的话，从大马士革，对不对，可以回到他的老巢地方啊，是据险啊，抗拒，反正右边都沙漠，哎，反正而且法国当初本来就是准备成立一个阿拉维国的，对，那他最坏的情况之下呢，就是我回到老巢，对，而且这个地方呢，据说了这个巴塞尔在这个地方啊，储备了一年多的这个水啊、食物啊，还有弹药啊，还有这个医药品啊，对不对哈？准备啊，最坏情况就是撤回老巢。那也很巧，对不对哈？这个俄罗斯，他的在叙利亚，大家都知道最近在征兵，他有两个主要的地方啊，就塔尔图斯港，对，就是俄罗斯在地中海的这个海军基地，是啊。那另外一个呢，就是拉卡基亚，是啊，拉卡基亚就是这个巴塞尔他们家的这个家族所在地，是也是他的下宫所在地，也就是说避暑山庄所在地，对，主要就是这两个地方。那轰炸的地点就是这三个地方，对，放大的话就是三个地方，你可以看出来啊，主要呢还是轰炸这个反抗军的这个据点，这是美国支持的吗？这是美国支持的，对，那他。这个最近呢，比较问题比较大的是说，因为经过4年多的这个内战了，对，叙利亚政府军呢，大概哈现在的员额只有鼎盛时期的一半了，是，所以他现在控制的地区啊，他就采取这个收缩的这个战略，你有控制力嘛，控制的地区大概只有现在是全国的25%，对，25%啊，那他希望集中兵力，对不对哈，把他的这个战略重点把它给保住，但是现在啊，最近就是说。这个叙利亚反抗军呢、啊，因为他打这个伊斯兰共和国，他打不过，是，所以他把主要力量呢，就去打击这个巴塞尔政权，是，那这个就造成他战略上的这种压力啊。那俄罗斯最近呢、啊、的征兵，明显的就是不希望啊，到这个万一形势不可控制的时候再出兵就来不及了。对，美国人现在很担心一件事情，就第一次世界大战以前呢、啊，这个德国有一度时间呢、啊，希望借三 B 铁路啊。把自己势力延伸到中东来，对。那现在俄罗斯会不会走当年德国的路，把势力也延伸到中东来？而且大家不要忘记一件事情，中东是世界能源的中心，对。俄罗斯是世界产油大国，是。如果俄罗斯把它的石油资源跟中东的石油资源结合，石油结合在一起，对，对全球的石油资源市场做一个统筹调配的话，是，那不得了了。那以后对不对啊？就没有所谓石油美元了。对，美国在全世界主导能源市场的格局啊，或者说战略形势完全要改观。哎，观众注意到，因为在空袭前一天啊，这个英国的财长啊，才特别讲说，石油完蛋了，你们这些油商手上库存石油，将来就跟这个废水一样，因为石油时代已经过去了。就在空袭前一天，我要讲岳老师做观察啊，观众不要以为他跟我们没关系啊，因为美国正在进行战略东移。嗯，什么叫战略东移？就基本上就来到东海跟南海，跟中国要准备做抗衡，所以最近为什么日本那么大声，台湾有些人很大声，因为美国要战略东移，你就很大声哦。对，后面有，假如俄罗斯在这边的话，美国可能要从战略东移又跑来做战略西移，因为美军都来到亚洲，中东就没有老大了，加上沙特阿拉伯国王也老了，伊拉克不稳，俄罗斯普丁年轻力壮，积极的做渗透的工作，哎。一个是影响油价，影响台湾的安全。为什么？因为假如这个中东乱了，那基本上台湾问题就交给大陆管就好了嘛。是。那日本问题就是慢慢坐下来谈。所以我想请教一下岳老师，因为他轰炸地点很好笑，这边没有什么人嘛。第一个绝对没有 ISIS， 也没库德族。那反抗军基本上已经是势单力薄了，政府军也没有控这边，他再谁
炸美国特务吗？因为这几个地方就很多咖啡馆啊、闲聊天啊、瞎扯淡，这是情报员最喜欢去的地方，所以炸死了27个平民，比如说27个都是 CIA 的情报员。您的观察解读？这件事情啊，之所以这个会变成头版头条国内的消息啊，是打破了我们长期不登国际新闻啊，的确它非常重要。我用一个比喻来让大家了解的，这个今年呢刚好是二次世界大战结束70年吧，礼拜一的时候晚上普丁在联合国大会针对这件事情发表，今年的话呢可以说是俄罗斯的阅兵年了，是，但是看到中国阅兵很成功以后啊，就干脆来一个实体阅兵啊你可以我等一下告诉大家就为什么这件事情啊这么特别，就活像是他展现的这个最高最精良的武器对，苏凯34飞机负责担任这种空袭的这种任务，对，它有三块，第一个，他国会一通过，马上就出兵了。对啊，这个速度快到让人不能想象。第二个，他给美国只是找了一个很普通的一个非正式的一个通告手续，而且通告的事情极其重要，就我们美国跟俄国之间不要在中东引发战争，这还得了？对。然后他居然讲完有只有一个钟头，马上就空袭了。是。然后第三块的话呢，是大家一看讲说，那你这么紧张，你要通知什么？他早就策划好了，对，空袭20多次。对啊，那么实际上的话呢，然后叙利亚电视什么的，而且大白天是啊，都可以看到飞机啊什么，而且那个炸弹的精准啊，明目张胆，对，直接明目张胆啊，对，就装箱舞剑呢，意在沛公。那这个事情的话呢，就是说明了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观念了。我觉得这个整个中东的局势在目前为止啊，确实是出现了一个让人意想不到的结果，是，就是原来啊，这个阿拉伯之声在吹到叙利亚的时候啊，简直就是摧枯拉朽，因为实际上啊，什叶派的这个阿萨德家族啊，从父亲传到儿子啊，他们在他们国内的人口大概也只有1/10，对，就是比例并不是特别高，对，所以对美国来讲的话呢，大家在一片这个要推动民主的这种风潮当中啊，对于沙乌地阿拉伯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其他就直接往北吹了，对，一开始以为非常容易，一搞了4年。这个二次大战结束以后，有一个观念对俄国来讲特别强烈，对中国也很强烈，就是一个好领导人呢、在位期间呢、他的好坏不是看经济表现，对，是看他下台后的领土扩张还是减少。没错，对，我们小时候练这个中国历史嘛，这个皇帝是英明还是不英明，就是看跟经济没关系耶，无所谓。你像宋朝经济很好，根本你背得出来宋朝几个皇帝吗？都，但你认识成吉思汗吗？你认识忽必烈吗？基本上你认识秦始皇吗？只要领土扩张的，就在历史上值得称颂。至于经济搞好、人民富裕的，历史上甩都不甩。对，所以啊，在这一次的情况下，普丁他做了非常重要的一个转变。第一个，他攻击他讲的，他在礼拜一在联合国讲，是说现在 IS 啊，就是伊斯兰国、问题很严重，我们要去处理。然后这是大家啊，都是就是假装漠视不见的，是非常严重的问题。是。那么他实际上的话呢，攻击完以后，他的讲话是说，IS 里面啊有俄国的公民，这些公民回到我们国内了不得了，所以我们要主动出击。对，找人出边界。所以说他打的到底是谁？那后来法国表达说，他根本不是在攻打谁，他在支持阿萨德政权，要扩大他的影响力。我甚至会觉得以后啊，俄国的部队在叙利亚不走了，你知道吗？是，不走麻烦可大了。对啊，然后另外一个问题就是说，我们通常啊有一个世界警察的概念，这个世界警察这个角色就是美国嘛，不假思索就是美国。现在俄国来了，他比他还早一步，然后呢，他讲说你美国凭什么当世界警察？我是叙利亚授权的，对，我不在国会通过，又合民主，又合法律。啊，那你美国怎么跑到那里来的？你攻击谁啊？你谁叫你来的？你打的是谁啊？所以这对美国来讲，美国也非常非常跳脚，也没想到。另外的话，一个更严肃的一个问题，就是他质疑美国在中东到底在玩什么东西。对啊，就是说，与其啊你要玩，那我也来玩啊，玩得更大。啊，就有点像是赌博了，你一直赌几万几万，我一来就是几百万下来。是美国看不得了，因为美国对于征兵这个事情啊，刚刚外面讲的很清楚啊，一个民主国家要征兵是参加一个战乱地区。对啊，美国已经费尽功夫才跟伊朗达成个协议，就这一块地方啊，交给你一个比较弱咖在那边帮我管一管。对，就突然呢，后面一个恶虎跑进来以后，呀哇乱攻击，啊，这下子的话呢，情势影响非常深远了，因为我觉得。中国呢是在经济慢慢的酝酿一段时间，俄国的话呢，因为饿久了，直接就把高级武器拿出来。这次有一点非常特别，就是他那些苏凯34的这种飞机啊，还没有进驻到叙利亚，叙利亚是苏凯30啊，苏凯25啊，他这次啊是公开展示一样，出发前就给你拍，半空中也让你拍，回来以后也拍，然后那个按照那个炸弹啊。
我自己看了那个影片以后，我蛮惊讶的。俄国的虽然经济不怎么样，对，但是军事的发动机力量各方面呢，一点都不差。所以这个美国来讲啊，非常非常紧张啊。就是说，所以说这个拉瓦洛夫就他们的外交部长跟那个凯瑞啊，马上就立即表达一个貌合神离的记者会。是，但是美国这一次在俄国面前呢，他没有很嚣张，他只是说我们呢比较担心的，你到底要干什么？对，哎，金庸老师讲很重要，关键有像汉武帝。关键你知道汉朝刚开始哦，你去看史书跟那个古代话哦，都是牛车没有马车，因为经济很糟糕，所以只有牛车没有马车。可是汉武帝开始出征匈奴的时候，哎，怎么可能用牛车去出征匈奴？马都出来了，就是文景之治啊，基本上让汉朝得够休养生息。可是汉武帝啊，我们历史上说明君伟大的皇帝，可打到整个汉朝民不聊生。可历史上怎么评价一个人，这样就怎么评价普丁。普丁是让俄罗斯人民不聊生，还是把俄罗斯的民族光荣跟版图能够扩大？观众朋友不用思索，历史上会记下一笔，就是普丁向海外出征成功问题啊。可挖起来教授一个问题，因为现在就是战略东移跟战略西移，因为美国现在很麻烦，美国现在整个战略东移嘛，就是要围堵中国。可是俄罗斯下来了，这就不是小问题。你再把原来战略东移计划再撤回来吗？埃及现在跟中国非常非常好哦，埃及的民主化反而创造一个非常大的亲中政权。现在伊朗和他们结束，本来以为中东没事了，俄罗斯一进来，这会影响到亚洲局势哦。对，光明有注意到安倍最近讲话就开始放软了，因为他知道老大要走了，过去敢那么嚣张，所以有人背后撑腰，老大去管中东事情，这个战略西移，战略东移，会不会使得美国举棋不定？你的观察？我觉得现在来讲，回头一看就非常清楚，因为这个事情之所以发展的情势这么快，美国老早就掌握到情报。就是俄国本身来讲，之所以老神在一直支持叙利亚到今天长达四年多，然后普丁最近针对于欧洲的难民的问题一直在放话，请大家稍微注意一下，像以法国啦、德国啦，都曾经好几次提案说不要再经济制裁俄国了，是因为你隔得这么近，然后制裁双方不能得利，而且所谓的制裁的目的只为了好像是俄国占据了克里米亚，然后在克里米亚普丁已经阅兵两次了，他怎么会走了？他不会回来了。现在他不把乌克兰打下来就算客气的，是啊。现在乌克兰最近呢，还为了支持美国对他的立场的一种相互呼应，还特别审判了两个俄国重要的特战部队的人，说他们是投俄过来打仗的。所以在这种情势不太好下，俄国这次是外交上的突袭，没有全世界没有人料到。对，我早上看新闻的时候，英国人非常紧张，就是说整个这个权力均衡的状态，原来就像您讲的，就是整个中东地区暂时交给伊朗，然后构成跟沙烏地阿拉伯之间构成一个权力上的平衡，对啊，然后也门是作为一个牺牲品，对，再搞一个牺牲品出来。但是现在情况出现完全改变，现在俄国一进来以后，我们上次评论过叙利亚的情况来讲，阿萨德基本上是稳了，是你想把他搞倒的话，除非你能够打败俄国。是，那俄国本身来讲号称战斗民族啊，哎，又没有什么民主，那还需要国会通过，第二天就开始攻击。对，那美国要出兵一次，那麻烦可大了，是光是预算啊、搞钱各方面来讲，所以现在来讲的话呢，整个政策才刚东移没两天，现在又要移回去，对，很困难。所以我觉得目前的这个情势的话呢，我们真的要仔细的观察，对我们的经济都会有影响。好，我们注意到，因为讲美国的战东移这个政策喊卡，对于台湾的下一步，官媒要特别小心，因为2016台湾就要大选了。这个美国战东移，当然台湾会有一个安全保护伞。可是假如中东有事，这个战略东移的脚步，一个是放慢，一个是改变，那对于台湾、对日本整个第一岛链的国家安全都会出现改变，那就岳老师讲的，连经济都会受到冲击。我们今天要回来观察，因为在这个时候，说巧不巧的 ，OPEC 讲了一年多要减产，不减产，在这个时候开始减产了，到底发生什么事情？俄罗斯是全球最大的出口原油的国家，它非常渴望油国能够减产，刺激油价，而油价的反弹刚好可以帮助俄罗斯的国防支出。OPEC 这时候为什么不帮助美国，反而帮助俄罗斯？从油价角度怎么做观察？油价真的要开始涨了吗？这样广告，我来做进的解读。